别人没把你放在眼里，你何必放在心里？别人对你毫不在意，你又何苦死心塌地？感情或友情，靠一个人单方面苦苦维系，从来没有好的结果。事与事之间可以求回报，人与人之间怎能求回报？一些事儿笑笑就好，别太认真；一些人看看就行，无需在意。喜欢表演的给点掌声，戳穿他有何意义呢？不过是损人不利己。自以为是的选择无视，争论实在没有必要，只会浪费大好时光。生命宝贵，不要把太多的人请进你的生命里，也别指望人人都看你顺眼。不懂你的无需解释，真懂你的不必解释，问心无愧就好，无愧于心就行。人活着呀，就图个随缘自在。不要太伤心，当别人做得越绝，你越容易走出来。所以有时候你要感谢那些毫不顾忌你的人。遇人不淑，放手就是进步。越是苦苦纠缠，就越是罪孽深重。当你转身，留下的是背影，面向的却是大海和星辰。会遇到更对的人。